我跟你们说啊，我师傅可是正根儿，那些一贯道那些野路子根本跟他没法比。住址，我就知道，那就是西方极乐世界。你们要想知道具体的门牌号，那就得问那个阎王爷了。你是不是想包庇他？有你们文化的态度，你先出去，我来审。大家好，我是叶律卿的同事孙大虎。是啊，哎呦，那太好了。大妈坐。大妈，我们调查过你，你这个人为人不坏，也没有利用封建迷信搞骗取钱财的行为。什么叫不坏呀？有我这么不坏的人吗？你满大街这盐城，你问问去，你只要提三仙姑，没有不竖大拇哥的。是，那个，对了，您再说一说，你师傅，他人在哪儿啊？我刚才不是说了吗？升天了。啊，死了？那可不吗？哪年死的？这事儿我可记得清楚。民国27年，那年日本人占领了盐城。红帽衙门里面有个日本当官的，想跟我师傅求道成仙，就想找我师傅盘道。我师傅有骨气呀，根本不搭理他，你知道吗？结果这日本当官的没面子了，怎么办呢？他就在那个白云观的这门口，就用那个柴火架起一个柴火堆来，就把我师傅扔进去了。我师傅就升天了。记下来。这事儿，盐城老人全都知道。对了，就这个没脸没皮没骨气的这张天师，你知道吗？后来他自个儿找日本人去了，还跟日本人交上朋友了。所以什么天师啊，他就是一个汉奸。大妈，你坐。哎，你们共产党不是不搞株连九族吗？有什么冲我来呀？抓一个老太太干什么？可是我问过了，确实有很多人证明大妈替一贯道散布了不少谣言。放屁！那么多人证呢，没办法不相信啊。我妈这人，你要说她瞎掰个刺猬长虫什么的，我信；说她给一贯道帮忙，我打死也不信。这分明就是冤狱。是，我也相信大妈是无辜，是被冤枉的。可是有那么多人证，咱们这边是没有证据的。帮我看好小天赐。你别冲动啊！大虎，接着。喂，别瞎闹，这摔坏了没人会修。咱俩是朋友吗？是啊。那我妈算你什么？我应该叫大妈。你就这么对你大妈的吗？叶立秋，我告诉你，如果是对人民犯罪，就算是我亲妈，我都会抓。那咱俩别做朋友了。相机我还你了，把我妈放了。你说放就放？对。凭什么？别演戏了。张天师那案子我早就知道证据了，只是我为了贪图点小便宜，是我亲手放了女屠夫的。叶律，你不是贪图几根骨头的人。你怎么知道我不是啊？知人知面不知心。叶律，我向你保证，大妈的案子我一定会秉公处理。别废话了，赶紧给我把人放了！你少给我耍赖性啊！要不然我连你一块抓。我告诉你，你不放我妈，我也不干了。你要造反吗？来人，给我关押了警闭。走，走。
案子的情况大体就是这样的。至于这个女屠夫，我们认为她当时的行为是正当防卫，我们决定不追究她的责任。但是她事后对政府隐瞒案情，这是她的不对。我们考虑到她多年以来一直受一贯道的蒙蔽，对我们人民政权还不够了解，所以我们决定对她进行批评教育。现在人已经放走了。哎，这案子是谁破的？孙大虎。哼，这小子还真给我们军长脸。哎，这案子连孙大虎都能破，那个耶律怎么没破了啊？根据他自己的交代，他有徇私舞弊的行为，细节问题我们正在调查。人呐，尤其是旧社会过来的人，这本事有多大，毛病就有多大。你们好好调查一下。我觉得啊，只要不是敌我矛盾，咱们呢主要以说服教育为主。是，我跟军管会的几个同志说过这小子的情况，大家一认为这个耶律是个人才。是啊，可是司令员，虽然张天师的案子破了，但这东城教堂还在冒黑烟。这事儿你就不用操心了。咱们军呐有一个战士，那是出了名的攀爬高手，后来呢调到铁道兵去了。我已经打报告了，把这小子给调回来。他只要一到啊，无论多高的楼他都能爬上去。那这个案子咱们也就迎刃而解了。好，谢谢。不要有什么顾虑啊。耶律齐自己已经承认了，我希望你也能如实的向政府说明当时的情况。那这事儿我不能瞎说呀，这没有的事儿啊。我再说一遍，耶律齐已经承认了。那不行，那我得跟他当面对质。好，走。走。大嫂，请坐这儿。大嫂，你怎么来这儿了？你来这儿干什么呀？哎，这个事情不关你的事情啊，这都是我一个人的责任呐。大嫂，哎呀，你不要再替我说话了，这都是我的责任。耶律兄弟啊，你是不是吃毒药吃多了？你蒙了心了你啥时候包庇俺了？俺咋不知道嘞？同志啊，我跟你讲，这个耶律兄弟啊，他是好人，他从来没有包庇过俺，这个俺肯定。是他当时问过俺这个事情啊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俺当时撒了谎了，可是政府啊批评过俺了，俺知道错了。这个可是你们不能这么冤枉他呀！你们知道吗？你们把他关在这儿啊，最高兴的那是国民党反动派。大嫂，耶律兄弟啊，你受苦了。大嫂，看来还是咱们群众的眼睛是雪亮的呀。我的好兄弟啊！大嫂，慢点儿，天赐，小心。来，我抱你好不好？哎，你好，我来查下资料。好，进去吧。啊，谢谢啊。
总之，那个女屠夫是坚决不承认她和耶律有什么交易，而且还一口咬定是她蒙蔽了耶律。耶律自己怎么说的？他反倒教训我说让我相信群众。你就没问问他，如果他没问题的话，他为什么要往自己脸上抹黑呢？问过了，他说是因为军管会拘留了三仙姑，他一时想不通，耍小孩脾气。要我看啊，他就是认为自己被关起来也换不回三仙姑，而且有女屠夫替他说话，他腰杆硬。是啊，哎呀，这事儿也怪我，我当时真不应该让他跟这个女屠夫对峙。只要女屠夫不出来指证耶律齐，我们就没法给他定罪。说说吧，你打算怎么处置这个野驴？还能怎么处置呀？就连司令员都说了要爱护，那咱就接着爱护呗，只能放了。但是三仙姑造谣的事儿，证据确凿，证人证言都在。处长，不是我盯着耶律齐不放，这造谣蛊惑的事情不是小事儿，咱可不能大意了。好，三仙姑的事儿我会处理的。现在盐城谣言四起，人心惶惶，正是我们可乘之机，同时又给我们的压力减轻了不少。共产党现在是疲于应付，正是我们大显身手的时候。仁兄所言极是，而且现在有了一贯道这个替罪羊，我们大可以放开手脚，我们干的一切都可以栽到一贯道头上。这么乖啊，还看书呢？有没有想我呀？我要奶奶，我要奶奶。奶奶出门了，过2天就回来了。谢谢啊，这2天帮我照顾天策。以后你别再脑袋瓜子一热就什么都不管不顾了，脾气那么急，真让人担心。看什么呢？这不都是解放前的试制吗？看它干嘛呀？我从市档案馆借来的，这上面写着1911年的时候，东城的教堂顶上的确冒过黑烟。那就是说我妈没有胡说，是有根据的。我找大夫。哎，你先别着急，我再研究研究啊。不是你妈，你当然不着急了。喂。怎么样？可以把你大妈放了吧？我大妈还真不能放，不过我明天会去看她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大妈造谣的事儿证据确凿。耶律，你是她亲儿子，难道你还不了解她？我正因为了解她，我才知道她是被冤枉的。事实上不是写的清清楚楚吗？1911年，东城教堂顶上冒黑烟，为己清朝灭亡。可是东城冒烟，共产党玩完这个话，这个上面没有写。耶律，不是我要为难大妈，是真的有人举报。大虎，你们要证言、证据，要查，我都理解。我给你讲讲我妈是个什么样的人，你就知道她能不能做出这样的事儿了。几年前，我们家一个邻居的孩子病了，他们以为魂儿跑了，叫我妈去喊魂儿。我妈到家里一看这孩子，就知道是痨病，肯定治不好。
但是我妈还是跑了几十里的路去给他喊魂。回来，脚底下的血泡都磨破了，流了一鞋底的血。当时我就着急了，我跟我妈说：“你既然都知道这病治不好，你还去喊什么魂啊？”你知道我妈怎么说吗？我妈反而把我教训了一顿。她说：“儿子啊，你怎么一点人情都不通呢？人得病了，最怕的不是有病没药吃，而是有病没盼头。”你想想，一个能说出这样话的女人，能去妖言惑众吗？是我，耶利大哥。怎么是你啊？你站这干什么？大娘被放出来了没？没呢。他们前2天是不是给你动刑了？谁说的？那我都没有承认你放我一马，那你咋承认了？那肯定是给你动刑了。来，拿块肉补补身子。拿回去。我跟你说啊，我在旧社会的时候，我耶律也没拿过1分的好处费。哎呀，这不是已经新社会了吗？你就拿着吧。肉多少钱一斤？1万啊。2万5，拿着。那你回去吧。你这。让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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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小王，怎么样？这高度可以吗？放心吧，小意思。那你小子注意点安全。别动！快点送医院！司令员，我们牺牲的同志遗体已经整理好了，政治部准备明天就入殓。下葬的时候，通知我一声，多送他一程。是。
台湾国防部保密局军舰值盐城站马扶摇，近日励精图治，率同仁上下一心，当众将共党一攀登能手诛杀在场，致使盐城人心浮动，共党惶惶不可终日。只请局座速派员携款致辞，以奖励有功之臣。处长，这是我们刚刚截获的军统密电。今天的事儿与马扶摇有关，是特务破坏。这是马扶摇向保密局请功的电文。小吉，你也看看这个。关于这份电文，大家有什么看法？我认为，应该对牺牲的那个同志进行尸检。季组长有什么就直说吧。今天我是列席的，政保方面的案子我也不太熟，还是听大家的吧。老季，有话直说啊！处长已经批评过我们政保组搞神秘主义，我接受这个批评。说实话，这个案子确实得借助你们安保组的刑侦力量，都是为了工作。说说你的看法。好，就是之前我们破获过几个案子，一开始都认为跟政治有关，花费了大量的人力物力，最后才发现其实那就是普通的刑事案件。老季说的不错，确实有这事儿。你比方说上一回，咱们军管会有个干部上街买东西的时候被杀了，有个特务造谣说是他们做的案，我们花了大量的时间，最后才发现其实只不过是2个国民党的败兵，他们想要打劫。那天那个干部呢，刚巧穿着皮鞋，被他们当成了有钱人。这个干部被杀之后，有个特务收到了风声，就急此想要向台湾那边冒名请赏，一下子把案情搞复杂了。我们把所有的注意力都放在了政治暗杀上面，结果最后是有一个劫匪拿着那双皮鞋到旧货市场去卖，被我们的线人发现了，这才破了案。要不然今天这案子能不能破都还不知道呢。所以你的意思是说，马扶摇很有可能冒功请赏？毕竟是在众目睽睽之下，马扶摇是惊弓之鸟，我觉得他不大可能有这个胆量。那我认为，更有必要对这个牺牲的同志进行尸检。我同意。喂，哎，季组长吗？我这里刚刚来了一个可疑的人物，他说要买大功率的电子管，人呢？哦，我按你的吩咐，已经告诉他了，下午到货。他说下午再拿吧。做得非常好，政府感谢你的配合，我这就过去。218，跟我出来一下。走吧。
妈。徐姑娘，你可来了！别哭，别哭。大妈真的是让人家给医院忘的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，我知道。你真得把我赶紧救出去。你先别着急啊，别着急。啊，大妈，你帮我好好想想，那些天你都跟谁提过张天师的事儿？你最好能列个名单给我。想想。这是你要的大功率电子管。组长，我们收在这儿。大妈，你帮我好好想想，那天三仙姑到底是怎么跟你说起这个张天师的事儿啊？那天三仙姑好像说，有人教堂冒烟，是张天师师节以后，点上天兵天将，要和共产党干上一场呢。后来，三仙姑恼了，她说，叫我们别信他。这张天师啊，酒囊饭袋一个，他哪有那个道行啊？大妈，最好是原话，三仙姑的原话。行，三仙姑还说，在东城教堂冒烟，这可是大事儿，他那道行折腾不了，这可真是要天下大乱了。他还说，他听他师父说过，在东城冒烟啊，可是大有来头的。40多年前曾经来过一次，结果大清朝垮台了。这次东城冒烟，可是要改朝换代了。他还让我们别乱说哦。那东城教堂冒烟，共产党玩完，这话是谁说的？这我好像是听谁这么念叨着的。大妈，你再仔细想想，这是三仙姑的原话吗？不是。哎，他的儿子不是和你在一起，在共产党里面干事吗？他哪能说这个话呢？不会的，不会的。好，谢谢大妈，谢谢啊。哎，客气。你是干什么的？怎么上我们家来了？大娘，你小点声，我就是路过。路过！你看我们这儿正闹贼呢，你快走。大娘，我其实是军管会的，我在执行。什么军管会的？军管会能穿成你这样？别跑！何必呢？你又跑不掉。说了你跑不掉的。你想干什么？想好了吗？接组长，抓起来吧。好。走，持械袭警，罪加一等。司令员，司令员，烈士的遗体能不能暂缓下放？昨天晚上在城里出现了反共传单。我们想对烈士的遗体进行一次尸检。就因为这个，
你们要开棺验尸啊？还有这个，发报的特务抓没抓住？还没有。敌人非常狡猾，每次都更换发报地点。现在我们还没有确定他们具体位置。来，处长，处长，司令员，处长有新情况。今天上午电料行的老板来报告，说是有人上他那儿买大功率的电子管。这个老板一向是积极靠近政府的，我们去一看，那个人果然很可疑。可惜跟踪的过程中让他发现了。人抓住没有？人已经抓获了。初步审讯的结果，那封电文是马扶摇让他发的，目的是为了骗取奖金。这么说，这件事跟马扶摇没关系。这只是初步的结果，我已经把人移交到政保组了。具体的结果等大户审完再说吧。有没有打听到马扶摇的下落？我问了，他说他不知道马扶摇的落脚点，每次马扶摇需要发电报都是来找他。处长，我必须马上回去一趟。这个人可以争取，我怕马扶摇听到风声。行，你去吧。司令员，那我们能不能对烈士的遗体进行尸检？你们是专家呀，我听你们的。我们的原则是证据重于口供。我明白你的意思，这尸检呀继续进行。如果真是特务搞的鬼，不能让我们的同志死得不明不白的。谢谢司令员。你们几个抬上棺材跟我走。妈妈，不着急，您慢慢说。哦，我当时好像听到有人说，张天师在天上点了5000天兵天将，要血洗盐城。我们问仙姑要不要到乡下去避避风头。那三仙姑呢？她怎么说？三仙姑说，就张天师那道行，他行吗？5000算个屁呀！他说他听他儿子说，咱盐城光大军就做了1个军呢，那人有10好几万呢。他5000都不够人家塞牙缝的，说张天师要是有500万，那还能蹦跶一下。我愿意戴罪立功，谢谢政府给我机会。那好吧，我们先放你回去，电台可以先放在你那儿。如果马扶摇再来找你发报，你就按照他的命令执行。只要你的电台一开机，我们这边就能知道。是。报告，进来。处长，尸检结果已经出来了。牺牲的同志身上除了坠落伤以外，没有发现任何伤口。那有没有这么一种可能，就是坠落的伤口掩盖住了其他的伤口？我们重点做了检查，没有这个可能。是吗？全天监视这个地方，一旦发现电台信号，立刻向我报告。是。报告。进来。小雪，你怎么来这儿了？我对三仙姑造谣的事情做了调查。你看，那几句比较恶毒、流传比较广的谣言，其实都不是出自三仙姑的原话，这些是当事人的证词。太好了，你算帮我一个大忙，这下我跟我大妈可有交代了。我现在还有点事儿，一会儿我让内勤给你开个批文，麻烦你去一趟劳教所。你的意思是，能放了大妈了？当然了，既然你都调查清楚了，三仙姑没有造谣，我凭什么关着她？可是，就这么简单吗？就这么简单。我跟耶律也是朋友，他妈关在里边，我这心里边也不好受。小雪，这回真的谢谢你。你看我干啥？你是不是以为我孙大户只会抓人不会放人啊？不是。可是耶律说，你是连亲妈都会抓的人啊。对，只要我亲妈反党反人民，我一样会抓。但这不代表我心里边不难受。去吧。哎，处长，
赶紧给我派辆车。哎呀，这个比较难办，市里面在搞活动，所有的车都被征调了。你要车干嘛呀？我去接我妈呀，人家受了这么大的委屈，我不得开辆车风风光光把人家接回家？那倒是，要不过2天，我陪你一块儿去。你去干嘛？啊，送个烈士的遗体到坟地，司令员正在那边等着呢。谁呀？这么大排场，司令员都在。就是那个攀登能手。哦。哎，那正好，我跟你一块儿去。我去找司令员借车去，他那儿肯定有车，他那人特痛快。哎，不是，小许，跟我上车。哦。把门关上。Cyanide， 氰化物。这一路有没有闻到什么怪味儿？有点血腥味儿。啊，我和小许的感觉是一样的。看来天赋真的比较重要。跟副军长说，葬礼恐怕举行不了了。你。我闻到了，是苦杏仁味儿，这是氰化物的味道。哎，你拿得准吗？死亡的原因是中毒啊！氰化物中毒这种案子比较少见，不过我同意叶立奇的判断。我接触过，氰化物中毒最明显的特征就是苦杏仁味儿。报告，进来。报告副军长，军管会食堂所有的厨师都已经监控起来了。那个同志什么时候吃的饭？早上8点多。几点出的事儿？大概上午11点。那把那些厨师放了吧。氰化物属于剧毒，不可能在3个小时以后才发作。报告。进来。处长，看一下，我们解剖了死者遗体，在他的胃内容中没有发现有毒迹象。这就说明我们的那个同志事前吃的东西里面没有毒。我不可能出错，出错的一定是你们。我们反复检验过。血液呢？血液化验了吗？可是死者身上除了坠落后造成的冲击伤以外，并没有其他任何伤口。那毒素是怎么进入他的血液呢？那你先把血液验了再说呀。去化验吧。是。司令员，当然，马上去办。是。月光下的城，北风中是谁的白雪皑皑，凌乱的脚印，
冻僵的行李不必打开，免得逃避难为情。船死都不愿改，改不掉总是对我很慷慨，交给我的心习惯了偏执的距离，一再小心也逃不过易碎的命。在哪里等着你来，来把这心打开，别说你不怕被害。在哪里等着你回来，来去也许不该错过彼此的精彩。总是对你很慷慨，交给你的心，天真的跑进风里，不再小心，一路上逆风而行。在哪里等着你来，来把这心打开，说你不愿被爱。在哪里等着你回来，来去也许不该错过彼此的精彩。在哪里等着你来，来把这心打开，别说你不愿被爱。在哪里等着你回来，来去也许不该错过彼此的精彩。或是不该，那么一定是精彩，精彩的不该。